沙尘暴加雷雨，印度逾70死百伤。印度13日晚间再度遭到强烈沙尘暴及雷雨侵袭，至少造成70人丧生，100多人受伤。印度灾难管理机构官员14日表示，时速超过100公里的强风13日晚间肆虐北部、东部及南部的若干地区，将树木连根拔起，还吹倒电塔，破坏住屋。法新社报道，北方省灾难管理官员古普塔说，强风夹带冰雹及雷雨，导致住屋墙壁倒塌，树木和电塔也被吹倒，在当的造成40人丧生。北方省是印度人口最稠密的地区，在强风侵袭下，另有80人受伤，近40间房舍被夷为平地。此外，西孟加拉省遭雷雨肆虐，14人不幸丧生。南部安德拉省发生密集雷击，有12人被闪电击中丧命。国家灾难管理局表示，首都新德里13日晚间也遭风暴侵袭，至少2人丧命。新德里甘地机场因强风一度关闭超过2小时，70多班飞机被迫转降他处。每年5月，印度都会遭到类似的沙尘暴和暴风雨袭击，但法新社指出，今年情况似乎特别严重。5月2日，印度北方的沙尘暴和暴风雨造成至少134人丧生，随后印度各地不时传出造成伤亡的大雷雨、沙尘暴等极端气候现象。